請各位仍然保持站立。一代宗師咖啡達人葉景榮先生安息禮拜現在開始，請各位仍然保持站立。請聽我讀出宣召的經文。經文是記載在聖經約翰福音十四章一至四節以及第二十七節。耶穌說：你們心裡不要憂愁，你們信神，也當信我。在我父的家裡有許多住處，若是沒有，我就早已告訴你們了。我去原是為你們預備地方去，我若去為你們預備了地方，就必再來接你們到我那裡去。我在那裡，叫你們也在那裡。我往那裡去，你們知道，那條路你們也知道。第二十七節。我留下平安給你們，我將我的平安賜給你們。我所賜的，不像世人所賜的。你們心裡不要憂愁，也不要膽怯。我們仍然保持站立，我們唱一首個詩歌《愛是不保留》。第一節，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哪裡會有无尽头，尘俗的爱只在乎曾拥有，一刻灿烂便要走，而我却确信爱是恒久，碰到了你已无别求。无从解释不可说明的爱，千秋过后仍长存不老。谁人受痛苦被悬挂在木头，至高的爱尽倦于刺穿的手，汗血在流反映爱没持续不死的爱，到万世不休，唯求奉上生命全归主所有，要将一切尽献于我主的手。我已决定今生再没所求，唯望得主称赞已足够。准备我们再唱第二节和副歌。而我却确信爱是恒久，碰到了你已无别求，无从解释不可说明的爱，千秋过后仍长存不老。谁人受痛苦被悬挂在木头，至高的爱尽见于刺穿的手，看
为求奉上生命全归主所有，要将一切尽献于我主的手。我已决定今生再没守旧，唯望得主称赞已足够。我已决定，我已决定今生再没守旧，唯望得主称赞已足够。会众请坐。以下落嚟请李志雄传道为我哋做一个祈祷。各位，我哋低头祷告。慈悲仁爱嘅天父，我哋今日聚首一堂，系为到送别我哋嘅挚爱亲友，荣宿在我哋当中。愿主你的恩典，你的安慰临到在会堂当中，你以马内利的应许发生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里面，使到我们能够深深体会神你与我们同在。愿主你在今晚的礼仪里面带领我们，让我们在怀缅，又或者在追忆，又或者在我们思想过去的日子里面，都能够得着安慰。神啊，愿你的恩典足够我们用，我们就奉你的名开始我们的聚会。神啊，求你临到在我们中间，祈祷交托奉靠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祝福大家。跟着有读经的时间，是诗篇二十三篇，我们请潘乐瑶姊妹。接下来要读的是圣经旧约的诗篇二十三篇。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他使我的灵魂苏醒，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为你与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在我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你用油膏了我的头，使我的福杯满溢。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愿圣经的话语祝福安慰大家。以下落嚟有一首嘅诗歌，叫做《耶和华是爱》，想喺呢一度将神嘅爱嚟到展现俾众会众、众亲友嚟到去认识、去知道。在困境中，他保守人谦，神为我摆设丰足的恩惠，在危难也不会。
变，在世间主恩与光，他的爱存在常无尽，神为我施恩惠，保守勉励，各同道此世。在困境中，他保守人谦，神为我摆设丰足的恩惠，在危难也不会变。愿意这一首的诗歌成为我们每一个人的安慰。在世间主恩与光，他的爱存在常无尽，在困境中他保守人谦，神为我摆设丰足的恩惠，在危难也不会变，神为我在危难也不会变。愿神，愿上帝的爱祝福我们每一位。跟住落嚟系有述史嘅时间，请叶美君女士。首先好感謝大家百忙之中抽空出席伯父葉景榮的安息禮拜，我是他的侄女，我來為大家講述一下他的生平。葉景榮字能恩，1944年農曆十月初六生於廣東省學山市古盧鎮龍坑村，1945年11月隨父母移居香港，於2022年3月3日在聯合醫院安息主懷，享年77歲。伯父生性樂觀，風趣幽默，永不言敗，勇往直前。他喜歡交朋友，喜歡玩，喜歡開玩笑，但重要的事情上面呢又很有大將之風，有領導之才，是我們學習的好榜樣。伯父從小家貧，自幼絕學，童年到青年都是在極其艱苦的環境之下成長，由此磨練出他堅毅不屈、百折不撓的精神。伯父聰明好學，見識豐富，足比大學程度，他掌握了豐富的歷史和地理知識，亦都熟知多方面的營商之道。他曾經開過小五金製造廠，生產衣服紐扣，又做過製衣廠。大概80年代開始，他從事中港貿易，他勇於開拓，善於捕捉商機，觸覺敏鋭。在大陸開放之初，
就和朋友開拓了內地的市場，他口才了得，為人又合意豪爽，因此是相識滿天下的。他在內地曾經創造出輝煌的成績，最後因為多項的變數，生意有阻滯的，但呢就無了他繼續營商的決心，永不言敗的他之後就回了香港從事咖啡業。在過去的20多年，他專注在各項咖啡的業務，致力推廣咖啡文化，當中他開辦了一系列的咖啡課程，栽培了不少的人才，都可以在咖啡業界之中大放異彩。他還從中認識了不少朋友，包括他生意上面的合作夥伴，他的學生，可謂相識滿天下。伯父亦都致力維持家族的團結，他除了是公司的大老闆，亦都是家族之中的長輩。除了留居內地的大家姐，在香港呢就數他排行最大了，很多家族聚會之中呢都是他發起的。他說過要凝聚家族的感情，希望家族內保持良好的溝通，家族成員若果有困境呢，他亦都很樂於扶他們一把，不少家族成員都因此渡過難關。他平時亦都主動關心各成員的狀況，令我們倍添溫暖。他亦都是一位慈父，他向子女供書教學，培養他們獨立成才。如今呢，子女和孫仔孫女雖然身處海外，因為疫情沒有辦法回港陪伴，但仍然經常跟他視像通話，關係非常密切的。他不時舉辦聯誼活動，一展廚藝。他平時都喜歡嘗試各種美食，研究最好的烹調方法。他製作的燒肉、蘿蔔糕、魚翅、鮑魚等等，都是上等的佳肴，令到宴請的親朋好友都一試難忘，回味無窮的。伯父的人生裡面扮演著不同的角色，在社會上面他是老闆、老師、很多人的好朋友、好兄弟和尊敬的長輩，家族之中他是出色的領袖，受人尊敬的長輩，令人愛護的弟弟，兄弟姊妹之中的好哥哥，仔女心目中的好爸爸，孫仔孫女的好爺爺等等。每個角色他都盡心盡力完成了不同的使命和任務，現在他重回上帝的懷抱，永享安息。他是主內的人，他的身體雖然死去了，但他是活著的，他活在我們眾人的回憶裡面，長存在我們的心裡面，我們永遠不會忘記他的精神、他的特質和他的美好。再一次感謝大家的莅臨。接著下來有生平分享，我們先請陳耀森先生。今天是我們個個都叫做榮叔的葉景榮先生的安息日，也都是我最傷痛的一天。為什麼這麼說呢？因為我每天每晚跟他聊幾個小時電話的，大家一起互訴心事。那麼榮叔的人是平時的人是怎樣呢？你認識他？即係頭先佢都介紹過，佢係一個係好樂於幫人嘅人啊。咁啊，你又有咩啊？或譬如或者係所謂江湖救急啊，佢又會幫下你一把啊。啊，邊度有啲咩解決唔到問題啊？佢真係出錢出力，真樂於助人嘅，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榮叔個人咧就好餵食嘅啊，乜嘢都食啊。咁啊，好又好喜客嘅，咁啊，成日都
都是三五知己一起去吃飯，去新吃飯就說我又要救過他，又不給飽飯他吃，說了這樣的東西的，因為他有糖尿病，我就不給他吃那麼多飯的。那有一次有歲的，就是跟他吃飯只有兩個人而已，由他家出發，我們帶支紅酒去啦，帶支紅酒去，他們又帶一支所謂頭抽，是他那個學生拿下來運下來的那些很漂亮的頭抽，這樣去了，跟住再如果他還帶些什麼呢，還帶了兩個紅酒杯去吃飯，吃三晚飯。我說用不用這麼屎忽鬼啊，他說是啊，我就要這麼屎忽鬼啊，這樣說他說那個杯影響到他那個那杯酒的質素不可以喝，他要求都很高啊，榮叔啊。好啦，咁你啊，個個都認為啊，叫阿榮叔叫做咖啡達人咧。其實我覺得佢係一個百科全書嚟，因為佢做過好多行業嚇，全部冚唪唥身體力行咁樣嘅。佢唔識佢就去做嗰樣，佢就全部冚唪唥都係有經驗嚟換翻嚟嘅知識嚟嘅。嚇，咁啊又教我哋飲後期做到咖啡啦。咁啊，教我哋飲咖啡點樣飲咧？佢話要飲六種感覺，話香、濃、甘、酸、苦同埋餘韻。但係我而家今日我就多咗個感覺，因為 Coffee Lover 嗰個品種係阿榮叔鑽研出嚟。我而家多咗個感覺係飲杯 Coffee Lover 咖啡係多個懷念嘅感覺喺度。啊、希望你們多喝 Coffee Lover 懷念一下榮叔，多謝曬。多謝陳耀森先生很簡短的分享，但是已經令很多人都已經好像好認識了很多他的一生。接著下來有請文貴芳姊妹做一個生平的分享。各位來賓，好多謝你們今天來到榮叔這個安息禮拜。其實榮叔真的做過很多行業，他做過很大的生意，他在大陸曾經開過絲花廠，有5000的工人，但是在他那麼多個行業裏面，咖啡是最小的項目，但是在他生命裏面，咖啡是做得最長，差不多25年，也都是做得最開心。還有在咖啡這個行業，他結識了很多新朋友。我很感謝榮叔帶我入這個咖啡行業，令我這個平淡的人生變得多姿多彩。我現在看到現場的來賓有超過70%應該認識榮叔超過20年，都是在咖啡行業裡面認識的。榮叔一直栽培我成為一個行業的專業，除了帶給我專業之外，其實我最感謝的在榮叔身上學到的就是去做人的態度。他是一個很慈祥、很闊達、很大方、很有智慧、情緒 EQ 是很高，他是一個活字典，他博學多才，他很多行業都懂，所以很多人呢遇到什麼問題都問他，無論是
啊，我今日宴客啊，喺邊度請客好啊？我宴客啊，點樣點菜好啊？啊，我屋企冷氣機壞咗喎，揾邊個師傅好啊？好多嘢高高低低，好多人都揾榮叔，但係榮叔都好樂意幫佢，所以佢好多朋友，佢日日都有人陪佢嘅，在乎佢肯唔肯陪人嘅啫。我覺得我好幸運，好有福氣，可以陪伴到榮叔，陪伴我成長超過30年。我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做人的處事態度，我比他的仔女更加幸福，因為我跟他一起的生活真的很長，他令到我長智慧，怎樣去做生意，怎樣去待人接物，所以我今天失去了一個最錫我的人，亦都願意鬧我的人，我覺得很失落。但是我相信榮叔雖然離開了，但是他是會陪伴保守我們的。在這裡我多謝今天出席榮叔安息禮拜的親友，在這個風雨飄搖、疫情肆虐、這麼危險的情況下，你們都願意出席榮叔的安息禮拜，我好多謝你們，我代表榮叔再次多謝你們。陪伴住文桂芳姊妹有超過30年嘅時間，係真係一啲都唔簡單。願主去祝福我哋每一位。跟住係有慰勉嘅時間，請李志雄傳道。各位榮叔嘅家屬、來賓，我係嚟自基督教聖約教會的李志雄。在不同的宗教裏面，對於死亡都有近似的描述。在我手上邊基督教的聖經，在希伯來書裏面有一句說話，他說按著定命人人必有一死。在我的學習裏面亦都聽過一個佛學的故事，那個故事裏面講到有一位的母親，她來到佛祖釋迦牟尼面前，這位母親很傷心，因為她最近白頭人送黑頭人，她的兒子過了身。佛祖釋迦牟尼就出於憐憫，跟著然後就請這位的母親去附近的村莊，去逐家逐戶去尋找，尋找看看有沒有其中一個家庭他是沒有聽過死亡，或者沒有經歷過死亡，若果他找到之後，就請他向這個家庭去購買芥菜種子。當這個母親聽著吩咐去到這個村莊逐家逐戶去叩門去訪問的時候，慢慢他發現同埋他頓悟，原來是沒有一個家庭呢是沒有聽過或者沒有經歷過死亡。當這個頓悟來到心中的時候，他就慢慢體會其實他需要由傷痛裡面走出來，然後為他痛愛的兒子去做那個火化的禮儀。在西方羅馬天主教耶穌會裏面亦都有一位嘅修士叫做拉納，
他认为死亡是关乎全人类的事件，环顾这个世界各地各国各族，没有一个人不会经历死亡，因为死亡是人生理上面必然的事情，没有一个人能够避免。死亡可以说是时间上迟或者早，死亡也可以说是程度上面的轻或者重。我们中国人都有一句说话，轻于鸿毛，亦都可以重于泰山。死亡可以是预期之内的死亡，亦都可以是突然而来的一个死亡。死亡，年老者会死，年轻者亦都会死亡。既然死亡是这么普遍，又或者是随时都会出现，那么为什么当我们面对死亡的时候，有阵时仍然是这么惊震的呢？我们会感到有阵时死亡好像来得太快，我们似乎没有心理准备的情况之下，就跟着然后就要接受这件的事实，甚至到我们无法去接受死亡在我们身边里面出现这件事。想深一层，因为死亡如果在我们身边出现的时候，其实是关乎到有关于关系的问题。我们这一份的关系因为死亡的缘故，生者分离，死者永别，意思是关系上面不可逆转的生离死别。那份的分离为我们带来悲伤，那份的分离为我们带来创痛。还活在世上的我们，再不能与我们自己的至爱至亲去面对和共处，人去留空，过往朝夕相对，一去不返，剩下的只有追忆和怀念。有一些人会强调一句说话，人死如灯火灭。因为我本身是做传道的工作的缘故，很多时都要跟主人家不同的家庭有一些的安慰，又或者有一些礼仪的工作。有时当我跟不同的家庭去聊天的时候，有一些的家人就会用这句说话去分享和去聊天。有时当我听这句说话的时候，就即刻会接着这样想，咦，人死如灯火灭，即是烟消云散，又或者灰飞幻灭。当这样去思想，当这样去沟通的时候，就会感到一份的无奈，对于人生的无奈，以及感到那份对于感情的凄怆。让我继续去思考，让我继续去留心，究竟当我们至爱至亲离开我们的时候，究竟是什么一回事呢？有一次当我需要去处理，需要主持礼仪的时候，火葬仪式完了，灵车就载着灵柩去火化场，我和主人家和来宾就搭旅游巴，跟随着灵车一路去葵涌火化场。去到就来到葵涌火化场的时候，经过一条街，我在窗门望见那条街的街名，那个街牌的时候呢，就令我呢突然间呢体会一件事。上面街牌的街名写什么呢？它写着呢永孝街。可能我们在座的一些亲友都知道，在葵涌永孝街就在火葬场附近。它永是永远那个永，孝是孝道那个孝，
突然間我就俾呢一個永孝街呢一個名吸引住，跟住然後就思考，我哋中國人對於孝道係非常之重視。孝道嘅意思係乜嘢呢？孝道嘅意思就係我哋作為後輩嘅，對於父母同埋長輩嘅嗰份尊重同埋敬意嘅美德。永遠嘅孝道，突然間讓我醒覺一件事，其實當我哋存著呢一個孝心嘅時候，是可以長遠的這樣讓我們的長輩活畫在我們的心裡面，透過我們的孝道，透過我們對於我們的長輩的紀念，讓我們仍然的讓那個的生命，曾經活在在世上的生命，繼續活在我們的心目中裡面。我們不應該忘記我哋長輩為我哋家人嘅付出，我哋亦都唔應該忘記我哋嘅長輩教導過我哋嘅做人道理，我哋唔應該忘記我哋大家過去相處嘅時光，可能係某一餐嘅飯局，某一次嘅旅行，某一次嘅課堂，每一次長輩所講讓我們能夠入心的那句說話，我們就在每年按著時節或者特定的日期，當我們聚首一堂，無論那個是家庭聚會，又或者是公司周年，又或者是其他不同的時間的時候，我們都記得我們的長輩，我們的榮叔曾經跟我們一起，讓我們存著這份敬意，讓我們存著這份對過去的追憶和懷緬，讓榮叔繼續活畫在我們的家人、我們的親友、我們的同事的心中。最後我想提出的，就是在我們基督教的信仰裡面，聖經告訴我們知道，人的靈魂是不滅的，只是是當靈魂離開身體的時候，去到哪一度的那個的分別。有關人死後靈魂去到哪一度，聖經給我們知道有兩個的地方。一個的地方就是當有一個人去信耶穌的時候，好像榮叔一樣，一個有基督教信仰的人，他釋勞歸主，離開這個困苦的塵世之後，他就在上帝的懷抱當中得著安息。我們相信現在已經是繼續活著在神的恩典裡面，當復活的號角響起的時候，生命會繼續延續下去，直到永永遠遠。另外一方面，聖經亦都告訴我們知道，有一個地方是被那些惡人所去的，那個地方叫做地獄。我們相信我們至愛的榮叔現在這一刻已經活在上帝的懷抱當中，享受永遠的福樂。有很多時候我作為後輩都會思想，我們上一輩在香港的生活，起初的時候一定是非常之困難，打拼了很多年，為到家庭，為到生活，無論是我的爸爸，又或者是在座的各位長輩，又或者是我們的上一代，實在都是不容易的一個過程。我深信當我們經歷過這個過程之後，能夠可以存活在上帝的懷中裡面，實在是一件非常之安慰的事情。所以我想在這裡安慰大家，亦都祝福大家，
願我哋都能夠像榮叔一樣，能夠喺上帝嘅懷中得享安息。願聖經嘅話語都能夠成為大家嘅激勵，亦都再一次強調，讓我哋緊記我哋中國人嗰份孝道，其實係可以讓我哋嘅長輩繼續活喺我哋嘅心裏邊。自從嗰次之後，我開始明白點解我哋強調繼後香燈係咁重要。原來嗰個個火係可以不滅。其實點樣能夠可以繼續繼後香燈呢？其實係靠著我哋嘅後輩不斷延續落去，無論係第二代、第三代、第四代，一路咁樣，讓我哋曾經喺呢個世上面努力，同埋喺曾經喺呢個世上邊真係打拼嘅我哋嘅長輩，喺我哋嘅心裏邊，喺我哋嘅家族裏邊，喺我哋朋友之中，繼續嘅活畫喺我哋嘅內心。祝福大家。多謝李志雄傳道的慰勉安慰。有很多的事情我們每一個人現在未必知道，但是在我們信耶穌的人裡面就明白，我們知道哪一位掌管著這個明天，也都知道哪一位去拖帶著我們去走人生的路，就是我們的上帝。让我们一起唱这一首诗歌，我知谁掌管，我知谁管着明天。我们会一连唱完三节。我不知明天的道路，每一天只会住户，我不知明天或许阴暗，我不要为将来忧虑，因我信主的应许，我今天要与主同行，因他知前面何苦歌，有许多未来的事情，我现在不能识透，但我知谁管着明天，我也知谁牵我手。第二节。每日步越走越光明，像攀登往今阶梯，背重担越跳越轻身，每度弯悲伤银衣在哪里，在哪里阳光相普照，在哪里没有眼泪，在美丽彩虹的尽头，纵散力与天相连，有许多有许多
者，他必然也看顾我，他是我旅途的良伴，或经过水火之灾，但救主必与我同在，他宝血把我遮盖，有许多，有许多未来的事情，我现在不能识透，但我知水管着明天。以下落嚟係有致謝同埋報告嘅時間。各位親友、主內嘅弟兄姊妹，謹代表主人家感謝各位抽空嚟臨出席葉景榮先生嘅安息禮拜，感謝各位親友、弟兄姊妹所致送嘅花圈、花牌、花籃、白金。亦都感謝各位在這一段期間給予的安慰、問候以及幫助，主人家深表謝意。葉景榮先生的告別儀式將會在明天早上九點鐘九時正在這個禮堂舉行。簡短的儀式之後，靈柩隨即會移送前往鑽石山火葬場進行火化，同埋進行告別及火葬禮。前往參加的各位親友，主人家備有旅遊車接載大家前往。在火葬禮完畢之後，主家亦都備有解慰飯招待各位一同出席，地點在觀塘紅桃道紅桃樓一樓。聊表謝意，彼此安慰。如果有未能出席的親友，亦都不用勉強，主人家知道大家有心，亦都深感謝意。現在請各位起立。我們有李志雄傳道為我們祝福。我想在祝福之前呢，一般我們的禮儀都會有一個瞻仰遺容的時間，但是我們因為疫情的緣故，可能在我們今天的禮儀裡面呢，未必能夠呢做瞻仰遺容的這個過程。但是我們很感謝 Matt 姨姨為我們呢去預備了這個投影片，我們花三分鐘的時間在這個投影片作為最後的懷念。亦都呢，若果各位親友你有最後的說話，都在心裡面呢跟阿榮叔說好嗎？我們請司琴為我們有一個的音樂。
我们一同的低头同心祈祷。但愿爱我们的上帝，你的安慰再一次临到在我们当中。但愿荣叔的灵魂在你的怀抱里面享受永远的福乐。但愿当我们都能够在神你的怀中里面得到安慰的时候，愿主你的恩典继续的临到在我们众亲友和我们的同事家人当中。愿主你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耶稣基督的救赎临到在我们每一个当中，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我的祈祷是奉靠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各位请坐。明天的告别礼仪都会用这一张的程序表，如果想出席的亲友，你可以拎着这一张的程序表明天再来到这个礼堂。一代宗师咖啡达人叶景荣先生的安息礼拜礼成，各位亲友可以去到来到慰问主人家，来到大家去做一个的安慰劝勉。多谢各位。